晚上好，这是我超爱的颜色哦。喂，大家帮我按一下，谢谢你们。然后360度旋转开始，会晕。OK。都爸爸节难忘的一个回忆 ，OK， 1年后也是一个分享。然后我就想说，哎，蛮久没有来到猪肉节。你是进来吗？哎，我不跟他们就很暗。哎，你进来，但是这样我可以啊。没有这样子看会很暗呢。我有闪光灯。哦，这样你弄。我有自拍闪光灯。我就说你现在，你们2个进来。可以啊。不然你进来，还有Brian进来。别在背后，快点。啊，在呼吁。那你要拍照？没有，我们都没有做招他了。哎，那嘞，你说你的有那个灯光台，你要拍照片吗？等一下。你要放下来。这样。拍完一下我拍照。这样拍啊，对吧？到这里。到我这里。哦，你可看呢？没有，你看。按，太贵。拍完。Yeah, can see but very dark. So dark. 哪里会的？好吧，那 OK 的。哎，好看吗？啊，这边 OK，哦 OK。OK， 看又来了，不同颜色了。So just now my color, the lucky color was red. Now it's different color. 我记得哦 ，OK， 跟你们说啊，我记得在某一年的5月，5一劳动节，我来到这里，说那个分享录影还有在我的 YouTube 那里，你们可以去看。我儿子讲话超可爱的那时候，那时候他对我说：“妈咪拍我，录我。”哦，那刚好我在忙着录影啊，没空去理会他。I remember that time. I think he was just maybe he was just 8 years old, 9 years old 啦 ，I think so 啦。对，我们都可以去上面去，很多的地方。没事啊，还没有啦。难得看到的回忆，那个角度哦，我觉得。现在拿了很酸的一线，现在认识。好了，刚才我回来take bus I go there right， I said哇这么巧啊，出门就刚好下雨啊，水为财啊，真的水为财咯。有人有魅力咯，别人。
了，哎，要去找地方，哎，对，那个。我地上都歪歪的，啊。哎，直播喽！诶，哦，它又变颜色了，就稍等一下，可能要变成 purple color or red color 了，I think so。好，那你就可以直播喽。